试婚一号院，汪小菲 3.6 亿豪宅登记大 S 名下，原因其实是这个。近来台湾中国演艺圈积极互通，跨海星情侣夫妇变多，像杨丞琳、李荣浩这样稳定到在台置产，近几年来已有先例。比如像是当初俏江南的小开汪小菲，他砸 3.6 亿元买台北信义豪宅，总面积225平，包括4个停车位，房子登记在大 S 的名下，免除入资购买台湾房地产的重税以及交易手续上的麻烦，更是爱妻表现。